大家好，欢迎观看本期视频。你们知道吗？新加坡的生育率已经降到历史最低水平，仅仅 0.97。什么意思呢？就是说每一对夫妻平均生育不到一个孩子。对于一个小国来说，这可不只是数字低一点的问题，甚至关系到社会的未来生存问题。最近关于移民的话题又一次引发了大量讨论。有专家说，移民对于保持新加坡社会和经济的活力至关重要。但问题来了，这句话真的能抓住所有新加坡人的心吗？我们需要更多移民，新加坡人真的能接受吗？很多人在问我们，已经觉得生活很拥挤了，难道除了引进移民，真的没有别的路了吗？那么接下来，就让我们一起深挖生育率背后的危机，新加坡移民政策的挑战以及面对未来的解决方案。你会发现，移民的问题其实没有我们想的那么简单。继续看下去，你会对这个国家的未来有更多思考。很多人会觉得，人少一点，住房和交通压力不就小了吗？但这背后揭示了一个更残酷的真相，人口萎缩带来的不仅仅是安静，更是沉寂。如果没有新鲜血液的加入，新加坡的国内市场会迅速缩小，养老负担会变得像大山一样沉重，到时候可能连维持现有的公共设施都会变得举步维艰。2025年，新加坡人口虽然达到了611万，但大家仔细看数据就会发现，增长点几乎全靠非居民，维持现状从来就不是一个选项。我们要么选择通过融合来拥抱增长，要么就只能眼睁睁看着新加坡在孤立中走向萎缩。这种不进则退的焦虑，是政府在面对人口危机时最真实的写照。但问题是，接纳移民的上限到底在哪里？新加坡能接纳多少移民，不取决于经济需要多少人，而取决于本地社会的融合能力。这其实是把球踢回给了我们每一个人。如果新老移民融合得好，新加坡人就会更有安全感，社会包容性就强，政府也才有底气去接纳更多人才，经济才能保持动态增长。反之，如果融合失败，社会出现裂痕，哪怕经济再渴求人才，移民政策也走不远。所以融合不是点缀，而是移民政策的天花板。这里有几个不得不面对的现实阻力，比如本地人担心资源被抢夺，或者担心社会面貌被改变。大家可能想问，这种用移民补充人口的方法是否真的能解决根本问题呢？还是会引发更大的挑战？这些不安全感是真实存在的，而要打破这种僵局，就需要我们重新定义什么是新加坡人。新加坡人关乎的是选择信念和贡献，而不是你的血缘或出生地。这句话听起来震耳欲聋。这意味着新加坡人这个身份不是一块刻在石头上的化石，而是一个不断演变的动态过程。这种身份认同需要双向的付出。新移民不能只把这里当成赚钱的跳板，必须主动去理解这里的规范，比如排队文化，比如各族群之间的敏感点，要做出真正的贡献。而本地人也需要一份大度，去接受这个身份正在变得越来越多元。在全球化的今天，很多人的身份背景其实非常复杂，比如国际婚姻家庭，建立信任的难度确实在增加。但如果大家都能以贡献为准绳，那种因为背景不同而产生的隔阂就会减少很多。这种身份认同的重塑，正是新加坡未来10年的核心课题。这其实是一次非常清醒的现实主义动员。新加坡面临的窘境被摊在桌面上，我们没有退路。0.97 的生育率是一个警钟，它告诉我们，单纯靠发津贴催生已经很难扭转乾坤了。移民政策虽然敏感，但它是目前维持新加坡繁荣的唯一药方。我们不能只要经济增长，却拒绝带来增长的人。2026年的新加坡正站在一个转折点上，是选择守着旧有的圈子慢慢老去，还是选择张开怀抱，通过深度融合来换取下一个时代的活力？这不仅是政府的抉择，更是每一个住在岛上的人需要思考的问题。看完这期视频，你对新加坡为了经济必须引进移民这个观点怎么看？你觉得在日常生活中，
新老移民之间最大的融合障碍是什么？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真心话，我们一起探讨新加坡的未来。如果你喜欢这条视频，请为我们点赞、转发、分享给你的家人和朋友，订阅我们的频道，打开小铃铛，感谢观看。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